但是伊底所引起，啊，我底所咧嫉妒咧，安尼到尾啊，最后的结局安尼，哦，立信他成就，啊，或许就是，哦，诶，愈来愈歹啦，会愈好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啊，咱就是爱去甲伊买货。那么咧，伫书籍来讲咧，书籍是表达啥物咧？哦，就是讲优秀好诶，哦，优秀工人，哦，好诶公司。哦，有好的代志，咱来学；哦，诶方法，咱来救济；哦，咱一个别人的好方法，是经过历练考验，不断的错误中，哦，啊一直改变，哦，比一个人这个方法当你做，哦，啊一定会当着无好不足，啊，但是因为去改变，去改变，哦，啊去改变，改变到尾啊，就是好的啦。啊，未做不太方便，等于安尼。但是当你做，无做一心，用讲的用话的吼，无代表伊的效果就比较好咧，等于安尼。好，但是伫咱咧执行的时阵咧，当然会去发现问题，安尼唔是咧，交咱咧所想，交咱写交无啥共。好，啊那安尼了后咧，咱慢慢咧修正、修正、搁修正，到最后去抓着重点了后咧，当然咱就有法度通突飞猛进。安尼咧，就有法度通甲这个代志做甲做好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必先是好诶，当然我们要学习，咱袂当去嫉妒啦。哦，袂使讲伊是伊啊，你袂使你是你啊，我是你好诶，不屑的事情。哦，啊那安尼的话咧来讲咧，你永远都是不退则啊，不进则退嘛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有好诶，那我们要安那来学习。啊，不嫉妒，向人学习请教。所以讲咧，伫遮咧，或许讲一个典故，嘛就是讲啊，有啊一对爸母，他咧带伊女儿，啊去找伊个老师啦，哦，去找伊个老师，哦，啊这個、老师呢，就讲啊，这個、女孩子，伊讲小孩子啊，哦啊，你今年读几年级的？伊甲讲啊，我咧读初三，哦，读初三。哦，啊，老师的讲，啊，老师，请问你呢、啊？哦，你如果看人家的优秀女儿，你是什么心呐、啊？哦，啊，这个学生呢，哦，小女孩，人家讲我多年嫉妒，我不熟。哦，啊，阿你个阿你个回答啦，哦，阿个伊回答，结果老师吼、哦、就甲伊讲，哦，你甲伊嫉妒，哦，阿、啊、你不熟。在这里证明自己的见解、智慧、能力。好、啊，阿姨讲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的不舒服背后，人家照样优秀。哦，干过是咧干过，阿姨是人一直优秀嘛。哦，阿人会教会当中，你若甲学，哦，别人会当变你会干知。可是，哦，阿你若唔甲学，不甲嫉妒，哦，阿姨嘛是想想一直优秀啊。阿那安尼对你有好处无？所以讲呢。家就知影讲，你家己嘅境界、智慧、能力，啊，老师直接就甲伊讲安尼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啊，是一个典故，哦，啊，不归，嘛，我们做一个省思，哦，啊，不断的，我们能够往最好的，哦，来做一个调整。那么咧，优秀好嘅，已经来到咱嘅身边，哦，绝对唔能够用嫉妒，不要嫉妒，哦，比起咱嘅东西有比咱较好嘅。哦、我们值得赞叹他，肯定他。哦，安尼伊自我咧，咱袂当讲甲伊嫉妒。哦，咱甲伊嫉妒的时阵咧，有可能就会排斥他嘛，敢是安尼？啊，你甲排斥这个人啊，到尾啊，怎啊问题是不是？咱咧，哦，我们也省思嘛。哦，啊，咱甲伊肯定的是要发给一个人。啊，你认真好好啊，这认真好个人哦，那如大家拢是认真上好个，你要看咱个队伍无方便讲话。感谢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，吼、哦、有优秀的来，但是即个咱讲的优秀，当然不是讲完全是百分之百。你优秀的来内，也许他有他不足的哪一个点，啊，这个我们就需要看，咱就是注意在，吼、哦、啊，然后在公司当中呢，当然咱办，哦，当然啊，你若是内中啊有上的事呢。哦，不会，相信你来改。即使你现在有不足的，相信你不久的将来也会变好啊。
除非你有修行啦，哦，啊，你若要修行就好。所以讲咧，啊，有因就好，咱一个珍惜，一个疼惜，一个爱护，哦，袂使讲哦，讲哦，不屑他，哦，爱是讲哦，啊，用伊对一个不好的点，啊，然后排斥他，不能这样，哦。所以讲咧，不能嫉妒。啊，上天咧，破穿着这个优秀的动手大吉，来到咱的身边，嘛就是要助你的成长。比一个呢，哦，咱即摆看到啊，每人的优秀，咱看到了后，咱有了恶意的思维，哦，啊，伊嘛要帮忙咱做，容易咱去处理一挂事，哦，啊，整个呢，一个人自然而然就能够去成长，哦，所以讲呢，上天送咱真好的礼物，为什么咱要来嫉妒呢？哦，啊，因嫉妒无好处，嫉妒了好处是比较紧哦，但是无家己无好处。对一个团体来讲嘛，是一个损失啦。哦啊，所以讲呢，咱爱哦好好的珍惜哦，能够珍惜，绝对呢啊不能有嫉妒的心，要用感恩的心。哦，感谢上天主庇我，化身这里哦，这里家里优秀的人才来到这里所在。哦啊，所以讲呢，咱用感恩啊，用感恩哦。那么呢，这个优秀到好的，我们就可以就近的观察。因为伊拢不管是交咱同修共伴，哦，啊，咱要去看到就简单，哦，因为伊好诶，咱家己观察诶，当时安怎，伊咧思考代志诶逻辑，哦，甲伊诶言行，甲伊诶办事，甲伊诶抉择，哦，伫即个道路诶问题，我们可以就近学习，因为伊道中内底有啥物种优势，哦，啊，咱逐工咧斗阵啊，啊，斗阵诶时阵，我们就去学习他嘛。哦，安尼是不是讲吼，会当就近学习啊？又不用缴那个什么补习费，啊，咱个学会到的，哦，就可以学习得到。啊，唯有就是能够悉心的来学习，哦，啊，来尽量给咱自己的内功甲外功就对了，哦，内功甲外功，啊，所以实习呢，啊，书籍就是讲要学教人有修养。哦，学教人有修养、有能力、有才华啦。哦，安尼是毋是咱会愈来愈圆满？哦，内在越来越哦越好，啊，外在的所学习的一些修办的技能、哦技巧呢，也会越来越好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咱家己哦，就会当愈来愈进步。哦，那么呢，即嘛就讲解决了个嫉妒的问题。认清了解嫉妒的这个危害，优秀好的正确的态度，哦，咱爱有一个正确的态度，就是讲，哦，就是安那，不是嫉妒，哦，是爱不断的靠近，再靠近，再靠近，哦，你若是交好的，不断拢腻在一起，是不是？就是好的人啊，敢是安尼？你若交外表人腻在一起。有一天你有可能会掉的，哦，这是叫讲无法啦，无法无咧定义啦，无法嘛知影讲掉有，结果逐天看来看好，啊，免做工作，哦，无偌久我就唔知安怎死的，就聊过啊，就聊过啊吼，啊，所以讲咧，那好诶，我们就不断的靠近，再靠近，向他学习，伊你足紧就上伊啊。所以讲咧，安尼起来的时阵咧，变成啊，我们就能够啊，把它好的能够成就自己。所以讲咧，咱爱啊，爱践行实习，哦啊，掌握实习，哦啊，这个进步的啊，这个进步的多点，将啊，哦咧，能够增进我们好的，我们一定要下一番功夫，哦，爱下一番功夫。哦，啊来学习，哦，啊来学习。那么呢，以正当的道德，啊，那么超越了伊的优势，啊，交你师姐伊师哥呢，你也可以超越他，你可以超越他。唔通讲你拢干来伊咧搞，我变比你比较搞。我安那安尼吼，这个当中强强棍对吧？哈，因为大家拢是正能量，所以比较咧讲超越哦。我想要比你好，但是唔是比较。也不是争夺了哦，啊，你唔茫讲像安尼吼，哦，我伊都甲你拼过，啊，你遐争夺不是这样，哦，在修办不要这样，哦，当然你不能够进步的，大家都能够来进步，
啊，我们哦，在修持的个人的修持呢，啊，咱当然呢一定爱哦，如来如何如何提哦。那么你办道来讲，我们尽到我们的心，好、哦，虽然讲哦，哦，咱拢会去了解啊，像咱这个这个班呢，当然拢会有数字嘛，哦，啊，数字不是用予咱来做比较赢甲无赢。是予咱去了解讲，哎、欸，啊，到底咱的东西，到底因的参半情是安怎？哦，无好的就是要安怎去提升出来尔。哦，唔是讲讲好的，啊好的，靠啥？哦，嘛无啥。哦，咱是要知影讲哦，哎，啊，到底咱的道心在一般，这一般的一般，予咱了解大派的整个道场、道心的生态是安怎？啊，伫不足的我们。从哪个部分去加强出来，这样就 OK 的。好、哦，所以讲呢，啊，你超越优秀，你互相感染、学习、鼓励，啊、哦，来形成一个激励的机制。啊、哦，你要看好的人如何当感染，你要看咩？看伊咧多人对，咱嘛想要去看，看伊咧多，咱嘛想要多。哦，啊，伊看到想要多，所以讲呢，有的时候是想要去感染。所以讲呢，为什么讲咱去放心，有当也会去破？谎签的照片，不是为着要表明家己，是要感染的，意义在遮。哦，所以讲呢，咱今仔日咧表现的当中是爱看你的心态。你若想讲哦，我就是要展现，那这样就不要。哦，啊，你若讲是一个激励的，哦，激励的讲哦，我尽量着哦，我咧遐尽量着的时阵呢，会能够感染到其他的。当然，咱若用这种的心态，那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呢，以好的互相感染、学习、鼓励机制，哦，啊，那也让形成一股的正能量，那呢，咱的正能量助念啊，方便，哦，所以咱来当电源书者，就是调节点一个人四条，哦，四条两个人变成从事的电号，这样就不好。好、哦，你若好好的。啊，定啊，压定啊，压，这负能量，佛堂应该是正能量，这个是负能量，哦，那么呢，当然那些道路不可能膨胀，哦，啊，那整个都是正能量，都是好的，哦，啊，不好的，不好的都好的啦，哦，有不足，哦，啊，这个不足哦，只要咱，哦，啊，得等着，哦，让时间来这个，哦，来这个沉淀。啊，最主要呢，沉淀以后才能最轻一点，哦，那这样你快就会过去，就很好啊。哦，啊，你若讲不断不好的，哦，啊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你敢讲啊？就干那板接就板不了，等无边爱红电。哦，啊，不好的是消减同修内心的，哦，的那一种进道的心而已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哦，那你这个正向的互相感染的，就是渐行失其。啊，那再来呢？啊，就是讲就是严重啊，啊是严重啦，啊气管炎毒。那当然呢，啊，以这个严重来讲呢，无丝毫的价值，啊，无丝毫的价值。哦、啊，因为是来到严重的，哦、啊，无讲哦，啊你是哦、啊、你是有钱人，有你社会有地位的人，哦、啊，来到这边家呢，哦、啊、都是平等的，哦、啊，咱平等有咱的价值。哦，安尼哦，当然了不得了，安尼你叫我看去。哦，啊，你若想辱自己，人家会赞叹你，敢是安尼？哦，你若会好嘢人嘛，哦，哦，啊，就安尼行路，哦，顺风嘛。啊，人咧不济个人哦，有时咧凭潜力，你敢知影？咱是咧讲有哪济个人嘛，嘛做起就会。你若一个有钱个，你若看卖，看阮遮拢袂生气。哦，安尼。哦，啊，你若是，你若有钱，哦，啊，搁安尼人人好，安尼会，人搁改样啊？当然好嘢，好嘢，人好，人安尼，人人好，别去看轻啦。你甲看卖咧，你的德性就这样增长的，敢是？哦，所以讲咧，咱爱谦恭谦卑，少想自己，多关心别人。那安尼，你的广结善缘就能够留不下来。你委曲求全的话，我变啦，我较黑，我变啦。我阿德那会当安尼，大家会当足关怀，还是讲？哦，大家也让真正能够来进道的，哦，都因安尼嘞，能够形成一股的力量，以及嘛展现我们内在的
那一种虚怀度，哦，不是身心内没有成知啊，增长我们的内的，但是内的看不到，哦哦啊，所以讲呢，你这说在呢，那是讲啊，一个德高望重的人，一个德高望重的人，到有完全一百分啊，哦，无啦吼，哦，那么呢，你这说在，咱已经是一个德高望重的人，我们也要谦恭谦卑的。不断地在学习精进自己，那安尼咱也就是如何达到自在。所以底下呢，啊，来讲到一个典故，就是有一天，哦啊，空无主呢，拄啊好来到一个海边的所在，哦啊，离这个沙滩就不远啦，啊，咧落雨，啊，伊就随性的这休息啦，哦，伊就讲，哦，雨打沙滩万点空啦，哦，安尼。那么呢，伫伊讲安尼之后，伫伊身躯边无远，有一个小朋友，伊就走来到空竹的边啊，哦，哎，我爷爷爷爷，你哪会知影我好一万点？哦，其实空竹是好一万点，那是一个比喻尔啦，哦，安尼吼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啊，这个小朋友就讲，我讲爷爷，你怎么知道他是一万点？哦，伊感觉讲吼。他要把它改成点点坑呐、啊，哦，雨打沙滩点点坑。哎、欸，咱空无处听了吼，嘛无讲的，小屁孩。哦，那个嘛无啊，咱空无处一个听了，我们嘛有道理呢，哦，嘛有道理，点点坑嘛吼，哦，啊，伊有道理以后呢，哦，他也接受了，哦，爱对这个囡仔和蔼可亲，哇，小孩子，你真的很棒嘞，啊，你讲的有道理。就把它把万点坑改点点坑，你晓得吗？好，那、啊、所以空无助呢？啊，他悉心接收了这个孩子的意见，啊，接收了他的意见，啊，当然而且嘛，我来去了解，啊，我来去了解啦，哦，咱也当虚怀若谷，虚怀若谷，当然对咱其实也不断的提升自己嘛，啊，不是讲我讲的很轻轻啊，对不？那个你那屁呢？对不？哦，慢工伊是讲无助啦，那这是大人的，哎，囡仔咧，哦，安尼就看人无气，哦，连这种性价比。那么再再来呢？泰山不容土壤，故人先一代。哦，河海不得细鱼，哦，不得细鱼，故人先一清呐。啊，所以讲呢，你说这个所在不让不折，懂得包容涵呐。伊会当形成一座泰山，哦，伊敢会甲金华这个土我无来，啊，这个我无来，哦，啊，你若讲哦，这石啊大了的，袂甲细了我无来，哦，啊，讲大了嘛，拢细点金嘛，啊，你若讲哦，啊，这细了真歹，土甲，哦，你敢会当形成泰山？泰山伊的内底就是大少、小少、好少、歹少拢有嘛，对不？啊，把它包容起来，整起。泰山嘛，敢是安尼？哦，啊，你若讲你细粒啊，一片石头，细粒啊，你啊，你做歹看，我嘛无来。泰山因为袂离开啦，哦，所以讲呢，伫这个啊河海不择细小，当然好水也是啊。哦，啊，大条溪啊，好细条溪啊，好是臭水，唔是臭水，我就是拢，恁都拢来，我全部接收。哦，啊，然后再把它净化掉。因为有臭水嘛，哦、啊臭水来刚好唔好嘛，那么来唔好啊唔好变化，哦来改进化，哦啊改进化融合以后呢，哦那么当然伊的河海，哦伊这个海呢就会清，就会宽，哦啊所以讲呢，而且呢或许来讲就来进攻，哦这个进攻呢，哦伊啊来打败了就一个弱国，啊所以讲呢，伊这个形象。李书伊就建立这个金哦，伊讲金哦，哦，对有了伊这个人才，哦，当然伊即摆爱对金国啊嘛，啊，所以讲这人才呢，伊唔茫，哦，唔茫管伊，伊爱难搞对吧？啊，所以讲这金王接受了着丞相李书哦的建议，所以这人才拢搞对吧？所有的人才呢，拢伫这个国家内底是哦，有帮忙在各个。哦，就像咱个中央研究院哦，你要看迄个学人才哦。
啊，所以讲呢，啊，伊就无或者人才离开去，了后利用这人才来经营伊这个国家，伊变成就是一个强的国家啦。哦，啊，会当来统一了解这个，哦，这个弱国嘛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伫遮嘛就讲懂得包容的涵养。啊，如果你哦，这个是不让不责。如果你那是让跟责，就是有排挤。有排挤，我感觉讲，我有介意就来，啊，无介意，我就想办法把它，哦，把它消除。啊，那安尼是。以这个国家来讲的，伊要一旦层级大，就会有困难。哦，啊，咱就是讲，就是讲好甲歹，啊，我们都能够把它接收，哦，把它接收，啊，应用了着伊的好的，无好的，其实它久而久之，它还是会改变的。哦，啊，那安尼咱懂得能用啊。哦，啊，那无咱也无人能用的，因为咱讲呢，看看大家拢问题，啊，唔得拢歹。你就拢买，我拢看，我拢看袂介意啦。你马上拢买来啊！安尼多少钱啥？存得低啦，安尼就免担啊，就唔就免担啊。哦，啊，咱若大家有足济好诶，有不足诶，好要紧啊。哦，啊，就来大家同享共办嘛。哦，啊，就道理大家较少勉强诶。哦，啊，会不会进化？各位先生，大家伫道中了，家己够改变？嗯。有无？百分之百分啦，家己够改变？嗯，有嘛？咁是吼，哦、我讲来到道中，除非你无爱，啊，你若有诶时阵咧，你会改变的。哦，但是咱爱互相时间甲空间啦，甲机会啦，哦，安尼咧，咱就有法度通家己，哦，家己即个成就，哦，即、這个道场上咧，就会越来，哦，越能够膨胀。哦，啊，为何累现？累现如何意义？就是该机会。见不贤的为主性表达的以上，不贤的讲有毛病、有缺点，伫遮咧讲，什么人无缺点？哦，什么人无缺点？所以咧，或是拢感觉讲啊，有当时啊，人才咧，哦，办多了拢会从民间来请示，尤其是人有出错啦，还是讲无出错嘛是会啦吼。啊，拢注意自己控制吼。啊，他拄好话，我都对伊也无拄好好。我嘛，我点点啦，唔是点点嘛，袂当讲啥啦吼。因为我拢想讲，我嘛拢会唔对的吼。啊，做袂上家己唔对，袂要紧，啊，别人唔对，我就甲骗过去，甲伊当安尼，袂当啊吼。我还没有分析吼，啊，不足的一点个，啊，咱大家拢从社会咧学习，吼，啊，咱慢慢啊，家己调整落方式，吼，嘛是咧讲我家己啦，吼，啊，这人才嘛袂因为讲吼，啊，你即个我就巴一个，啊，家己吼唔对个了嘛。安尼看人面皮安看起个人，我讲你演戏嘛咧，感情咱做甲足好，感情安尼，哦，安尼有到反观，事实咱嘛是有不足的所在啦，也是常常在犯错啦，哦啊，讲坦白的就是这样，哦，啊，咱大家同修共犯，你无听我讲嘛无听伊啦，对，你有我机会讲嘛有你机会啦，哦，啊，安尼咧咱拢有咧进步嘛，得会进步，哦，有机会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哦，遮一个，啊，即国际观咧特色啦，哦啊。因为我甲查是安尼，啊量比较准了吼。那当然特色就是讲脉络先，吼脉络啊炫耀得意忘形，哦。所以讲呢，咱若如果讲我真是一个有地位、有权利、有声望的人，咱爱反观倒转来，我有特色，我有特色，我真有钱人。之前我现在是中午最有钱的人，我有咧炫耀哦，安尼差不多对吧？安尼，啊，咱就反观倒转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修行，修行就是爱波比脉络炫哦，炫耀跟得意忘形的那一种因缘，因为是世俗人啊，哦，也不断在展现自己的身份嘛。哦，啊，但是咱修道来讲，会讲一句较下，默默无闻上好。叫什么叫做无为？无为就是讲，哦，啊，都人拢唔知上好，对无？哦，安尼吼，伫修道来讲标准嘛。哦，啊，但是讲呢，哦，伫这个生活来讲呢，哦，或许就是讲，很赞叹我们简经理跟简太太的，哦，因为
或许曾经也跟他们去签到。哦，啊，伊那要去哦，安尼年年活到这啊，啊，就比现在活遐济，断济三年，因为台湾人去到遐早的乌面啊，硬嘛吼，唔过前几年吼，伊迄是较有个人，伊个乌面啊，硬拢是较贵重啊，啊，迄比较闽南价格较大就较大，啊，当然咱出较少出较少，咱就都无所谓。但是伊个心意，哦，当然就是讲用这个机会。啊，会当挂一挂物件去，啊，也能够跟大家广结善缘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呢，伫过去因伫这个费用拢家己咧出的，啊，去到青岛拢伊咧开车，哦，真透早，早早就出去，哦，啊，做红啊，等拢伊一个人咧开车，哦，啊，从来唔捌听到伊咧怨声载气的，按时咧展现讲吼。哦，我是要对恁讲，我咧一年当哦，安尼去青岛开偌济钱，恁能知？唔知，啊，我甲恁讲，恁差不多开偌济，恁敢捌听见？两两从来没有讲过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啊，两个父母会使讲哦，遇到这两个人就好。哦，都是一个正能量嘛。哦，啊，所以讲，这是我甲头讲啦。哦，头讲，所以讲咧，其实大家咧用啥个，能够知？哦，话袂讲啦，话是讲虽然恁有好，但是嘛无甲伊讲，哦，无代表无讲，就代表大家无好意啦。啊，只是讲互咱知影，哦，就是讲好诶，嘛有通看，无好诶嘛有通看。哦，啊，你讲好甲歹，哦，无好当然改变，好诶，咱慢慢见识于人啦。无非就是要锁住你这一种，哦，这种斗争的心。啊，因为时间问题，啊，他都啊，你讲，什么人会当无毛病？所以讲，别人的毛病发掉，吼、哦，咱一定要反思家己，爱有反思家己的态度来个改着家己，别人的发掉呢，咱能对人求，哦，求浅则变，哦，不苛求别人，啊，别人的发掉，咱反省家己，改变家己，消化家己，塑造修道的方法。因为咱是道场，吼、哦，咱是道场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啊，你参班，咱来多参班学习啦，哦，啊，那么咧，当然修德修心，哦，修德修心，你这个心的转变，一个电是天堂，一个电是地狱，哦，所以讲咱修德咧，就是一定爱修这条心，别来当调色的，哦，我会就会阿弥陀佛，我会当去调色，我得去我心给它控制。那安尼你修道就会有成就了，哦，就会有成就啊。那当然呢，按自我批评，哦，经由进步，加上也正视自己的不足，哦，自我批评，难免人会有逆，哦，当然有的人是极易的掩饰啊，哦，啊，我也不足，我就极易的掩饰，那安尼呢，到最后真的也不好。哦，啊，有的人是深刻的反思，痛定思痛，哦，不通是不再跌倒。感觉扯不再跌倒，跟扯的跌哦，所以讲呢，进的地位，把人的教训中吸取经验，三省吾身哦啊，敬畏心纠错哦，违逆不良的行为感到羞耻，无地自容。那安尼呢？哦，这以勇求世面，王汉贵为啊，燕为敌，就是讲这是濒临呐。你若安尼做的时阵呢，含濒临都想要叫你到底。你叫你做别就对了，哦，安尼哦，那讲花落盛开，哦，你若精彩，跟着安排，对，安尼讲你讲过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别人哦，迄个不是别人比咱较好较强，咱就感觉不舒服，哦，啊来生这嫉妒心强，哦，这个想强害毁掉别人，哦，嫉妒一定是毒药。啊，损害啊，损人害己是双刃刀啊，所以嫉妒生不去呢，不会成正果。所以呢，翻翻倒转来，哦，明咱爱达到明心见性，哦，教点他人，控制讲，咱爱因价爱的，哦，平等心，哦，平等心，没有分别的心。所以呢，啊，经过修心，在三心要的感悟，哦，咱每一个人都是一个因价。就是讲吼，把每一个人都当作人。